现在是夜里11点多钟。刚刚呢，我听到垃圾桶这边呢传来了这个小动物的一个打斗的尖叫声。我现在来看一看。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呢，就是里面有一个浣熊还是什么东西在里面，被扣住了。它在那里。大家好，我是产米，今天是2022年7月27号，周三，现在是上午的9点钟，室外的温度是23摄氏度，天气是个大晴天。昨天的那个小动物啊。在那个里面折腾了一晚上，我不知道它昨天晚上有没有出来。当时死呢肯定是不会死的，我今天呢就要把它去放出来，因为上面是带气孔的，所以说它是一定可以出来，一定不会憋死的，只是不知道它有没有出来。我把它移到这个车旁边，我站到带壳上面去，我就把这个绳子系在这个上面，打开看一下里面究竟怎么样。一般情况下，偷这种食品垃圾桶里面的这是垃圾的呢，都是浣熊。浣熊呢，大概率的呢可能会携带这个狂犬病毒，所以说呢，要特别注意防护。这也是昨天晚上我为什么当天晚上不去处理它的。第一个呢，我担心是不止一只，有2只在那里争斗，因为在安省的这种情况特别常见。我现在就把它掀开。然后把它就拖过来，因为刚刚我拖过来的时候呢，我发现里面是比较沉。出来，可以出来了，你可以出来了。偷东西是不是？可能是昨天晚上折腾了一夜，实在是太没力气了吧？他躺在那个里面装可怜呢，一动不动的。总是盯着我，我现在就用根杆子把这个垃圾桶推倒，然后让它这样就很容易就可以出来了。千万不要小看任何一只正常状态下的浣熊，它的这个灵敏度是特别让人惊叹的，而且不可想象的。走啊！是啊。走啊！好，现在这个小动物已经走了，我现在就要来搞一下卫生。加拿大野生动物特别多，但是呢，一般情况下它都是害怕人类的，不会跟人类在一起的。它只在人类的居所附近去活动呢，主要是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这个，它的食品，我们丢的所有的食品的残渣丢到这个绿桶里面，他们会去翻垃圾吃，这个就是最主要的原因。然后还有一个冬天的时候比较冷。人类的居住的地方呢就比较暖和，它可能会进到你的这个房屋顶去居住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呢是需要就是根据它这2种特点呢，在绿桶的这个上面呢要加扣，它就进不去。然后呢，最好的办法是什么东西呢？所有的这个食物的残渣呢放到冷冻柜里面去冻着，然后呢，在你的垃圾回收日那一天。前一天晚上呢，把它倒到这个垃圾桶里面去，这样它就不会产生很大的这个异味。这个异味呢，第一个人闻着很恶心，然后第二个呢，很容易招惹这些动物过来。我在安省是见了特别多的浣熊，而且我以前的节目中呢，
也跟大家分享了很多这个浣熊，包括我自己家里面呢，浣熊禁区里面生小浣熊，然后我也花了1000多块钱把它移除出去，那是2015年在安省的时候了。在这边呢，我是说实话是第一次在我家附近见到浣熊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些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